小哥费玉清演唱会持续开唱11年，今年仍旧一票难求。4月27日，小哥深情开唱，依然是招牌唱腔，依然是招牌西装，依然是招牌动作，依然让现场观众听得如痴如醉。不过在最终场上，感性的小哥现场数度哽咽，追忆王母更是感慨颇多。从2年前呢，我的母亲离开以后呢，我觉得我的人生啊，变得不再完整了，好像也失去了奋斗的目标。小哥还特别演唱改编后的凤飞飞的《想要跟你飞》，用动人的歌声和观众一起分享思念之情。半边月，你的脸，我路过故事的圆圈。点点的泪，相信真话很远，倒映在回忆里的画面。